好，這個消息或者他們這個行動，其實對他們接下來的股價走勢或者對交投會不會有一個很大的影響？其實就不會的，因為正如他們所說，本身這些 ADR 在美股上面都沒什麼人去 trade 的。即如果我們講港股上面熟悉的 ADR 最多人 trade 是什麼呢？700騰訊這些、即如果這些都即刻馬上要出行退市的狀況，那就會一定有一個影響在這裡。但相反地，這些的傳統中資股其實特別外資對他們的興趣都不大，甚至外資其實都知道除了有退市風險之外，亦都說可能隨時有機會有些制裁風險啊相關的因素在這裡。所以其實你說對比起之前說883、941那些退市上面，這幾隻 ADR 的退市的影響性已經叫做相對比較小。但是對市況的唯一影響就是什麼呢？市場仍然是會擔心中美的關係繼續緊張，本身都是緊張的，多個跡象類似瓜田李下的道理，令到市場會覺得整個中美關係仍然比較緊張的情況下，最怕就是說真的有影響性的股份到時候 ADR 真的會退市，或者到時候說根本他們就不能夠在美國上市。你要記住，就是說對於我們可能說是香港的投資者來說，好像沒什麼所謂的，去美股就美股買，我睡夜一點而已，或者請多批人去做而已。但問題對於有些外資來說，他們本身的分即係佢哋個基金啊，或者佢哋嗰啲資金啦 ，set 咗個限制，只可以投資美股市場就係咁啦。就算佢中意呢只股份，中意700又好啦，中意講緊可能有是但一隻最中概股都好啦，佢搬咗嚟香港啦，佢就係唔俾買噶啦。呢啲就係講緊對股值帶來嗰個實際嘅影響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就成件事短線係會有個壓力，咁但係又唔會係因為呢個因素導致到個市要跌好多嘅。咁預期擔心呢樣嘢，你擔心台股就好過咯。